节目由淮海智能锂电车独家冠名播出。青春在时光里流逝，经典在岁月里沉淀。当久违的歌声再次唱起，熟悉的旋律唤起尘封的记忆。中国文艺系列节目《时光唱片》，和您一起聆听岁月中的歌声。春晚金曲为我们的今天喝彩。上世纪90年代初出道的歌手林平，在1993年央视春节晚会上，他以一首轻松豪迈的《为我们今天喝彩》，给中国歌坛带来了一份律动的惊喜，也让他的名字一时间红遍全国。春晚金曲一二三四歌，一二三四歌由石顺义作词，张云飞作曲，阎维文在1994年央视春晚上演唱了这首歌曲。该曲歌词简洁明了，层次分明，逐层递进，既写出了战士以苦为乐、乐观向上的积极心态，也写出了三山五岳任我走的战士情怀。歌曲深受全体官兵和老百姓的喜爱。
春晚金曲回家的人。回家团聚是春节永恒不变的主题。1994年春节联欢晚会上，由宋晓明作词，陈翔宇作曲，江涛演唱的一首《回家的人》，唱尽了游子的漂泊思乡之情，打动了亿万听众。这首歌曲也成为了江涛的代表作之一。吹落了思乡的尘，却吹不去额头的吻。走完了天下的路，才想起了回家的门。追上了漂泊的日，却赶不上漂泊的魂。做完了想做的梦，仍有颗思乡的心。却吹不去额头的吻。走完了天下的路，才想起了回家的门。追上了漂泊的人，却赶不上漂泊的魂。做完了想做的梦，仍有颗思乡的心。春晚金曲万事如意。万事如意是一首专门为除夕之夜创作的歌曲，1995年由阎肃作词，孙川作曲，歌词中充满了浓浓的祝福和中国年的味道。张也用他甜美的声线唱出了生活美好、万事如意的愿望。1995年，万事如意获中央电视台春节联欢晚会征歌一等奖。2015年春晚，张也首次搭档流行歌手陶喆，
将这首经典歌曲演绎出全新的时代风格。全场大小都在期待今晚温馨团聚，耶耶！年夜饭盆喷香，街上的炮竹响，让我们同声对着彼此说恭喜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今儿个真高兴。1995年春节联欢晚会上，谢晓东以他富有磁性的嗓音、动感十足的舞姿、阳光健康的形象，演唱了一首《今儿个真高兴》。这首歌旋律欢快，歌词朗朗上口，一经播出就深受广大观众们的喜爱。其中的歌词一度成为当年的流行词语。吃饭上真呀真高兴，要要要要朋友，要要要要朋友，高兴高兴，吃饭上真呀真高兴。青春的迎春的一声吼，爆竹纷飞飘瑞雪之中，迎新春迎来新的面貌，中国人的自信的我如沐春风。先把吃吧，这真呀真高兴！啊，大年三十讲点诗词就引新，团圆饭啦，七天八晚围着一锅锅，那不吃汤吃汤喝汤大伤脑筋。咱老百姓们吃吧，这真呀真高兴！天天欢呼响的是 A 个声音，电视里小心跟小编组了劲儿，别跟他说他唱他吹他多么开心。哎，真高兴，一年一年依然期待了情怀。哎，真高兴，变幻时代。吃饭上真呀真高兴，要要要要朋友，要要要要朋友，高兴高兴，吃饭上真呀真高兴。大老百姓们吃饭上真呀真高兴，大家三朝整齐是辞旧迎新，哎，真高兴，一年一年依然期待了情怀。大老百姓们吃饭上真呀真高兴，新年中的一生连吃过欢喜，哎，真高兴。变幻时代，永恒不变的精彩。吃完了真呀真高兴，吃完了真呀真高兴，高兴高兴，吃完了真呀真高兴，吃完了真呀真高兴，吃完了真呀真高兴，高兴高兴，吃完了真呀真高兴，咱老百姓。春晚金曲，风中有朵雨做的云。有着月亮公主雅号的孟庭苇，以清脆空灵的嗓音捕获了一大片忠实听众。1995年，她受邀参加央视春节联欢晚会，演唱了一首《风中有朵雨做的云》。这首歌曲迅速红遍大江南北。风中有朵雨
去，吹呀吹，吹落花满地，找不到一丝丝联系，飘呀飘，飘过千万里，苦苦守候你的轨迹。每当天空又下起了雨，风中有多雨做的雨，每当心中又想起了你，风中有多雨做的雨。风中有多雨做的雨，一朵雨做的雨，不知又将吹向哪儿去，吹呀吹，吹落花满地，找不到一丝丝联系，飘呀飘，飘过千万里，苦苦守候你的轨迹。每当天空又下金曲，牵挂你的人是我。牵挂你的人是我，是歌手高林生1993年演唱的一首歌曲，由杨湘月作词，李汉颖作曲，收录于同名专辑《牵挂你的人是我》中。随着专辑发行量节节攀升，此歌一举红遍了全国，迅速唱至大街小巷，连歌名都成为风靡一时的流行语。1995年，高林生携带这首歌曲登上春节联欢晚会的舞台。
春晚金曲《同桌的你》。90年代初期，我国大学校园里悄然兴起了学生们自编自唱的民谣作品。这类作品取材于大学生生活的各个方面，词作注重文化内涵，旋律朗朗上口，同时也作为校园文化的一部分，浓缩了学生们对人生的感受。创作于1991年的歌曲《同桌的你》是校园民谣的代表作之一。老狼用吟诵般的音调唤醒每一个人的青春记忆。